我们只有用这个。然后如果说有一天你们自己来的话，然后这个有时候会锁住，锁住的方式，锁住的话是成这样嘛？锁住的话用这个紧，用这个，对对，这个进去，勺，然后你会往上，会有一个咔的声音在转，它就转得开。那我可以试一次吗？可以那。学长要教你怎么当小偷。等一下，我觉得现在时间不够，先不要用。好，对，然后这样开了之后，DAC 盘是 DAC 的材料是这几个白色的，TGA 是这个黑色的。好的，好，那我们先把全部都拿出来。我靠！勿慌勿慌，因为演戏真的很多。因为3个都是女生。然后我算半个。2个半吗？先看 TGA 的这个的话，我们主要会用的是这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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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。好，其他的基本上不会动。好的，对，那这个的话是陶瓷盘， OK，这种是陶瓷盘，这样，嘿，陶瓷盘现在只剩一个陶瓷盘，因为其他的应该被摔坏了。 OK，对，然后这个是白金盘，这种， 2个人会用分别用不一样的样品吗？通常可以用同一个样品，但是我们会比较喜欢用白金盘，因为陶瓷盘，如果你看这个图片的话，它只有半挂钩式。正这边。对，那陶瓷盘啊，白金盘的话是全挂钩式。对，所以说白金盘我们会比较不会掉。对行，，那白金盘现在没有库存，因为白金盘现在库存都在这里。为什么会这样？现在两个都在这里，因为之前有一个，它这个的白金盘的悬吊的话，很容易断掉。对，除非你要一直用烧的， OK，然后把它接回去。然后这个皿的话，我们是跟鼎好买的。然后这个我们买这个皿的原因是因为说，我们 TGA 里面会有一个石英管，我会拿起来放在这边烧它，因为最后做清洁的时候会用。 OK，哦，我忘记刚刚还有讲，这个也会用到。这是算类似的载台，就是可以如果用白金盘的载台。对，可以放白金盘这样，不然白金盘如果你用手用镊子夹的话，对手，指放了会烧焦之类的。嘿，对，然后以及说我们悬吊的话，因为白金盘其实很弱，对，所以说你可能一捏就断掉，所以我们通常都会放在上面这样上挂钩。然后这个是石英管，但现在里面没了，因为这个原本是背屏，然后那一次被我摔破，然后背屏就上。哦，对，对，等一下我会讲这个是哪一个的背屏。好，然后这个是石英悬吊的那个的夹子是吗？那个挂钩，对，那个挂钩，然后里面剩3个，这个也是类似这是耗材哦。耗材，这也是耗材。对，然后不 TGA 能用那的个夹子直接这样勾着，然后就上边。可以，但是要非常轻。哦，对，那个非常。等一下我会讲那个在哪里。好，然后这是 TGA 的。 OK，然后接下来 DAC 的话，好高级哦！我以前看的 DSC 不是长这样。对，高级但很贵。嗯， DAC 的话，我们这个是液态盘。那液态盘跟固态盘分别的看法是，液态盘的盖子有凹下去，对是有凹下去，还是凸起来？凹有算凹下。这个是固态盘的盖子，它是完全平的。嗯，嘿，那液态盘的盖子是有凹陷，长这样凹陷的。那我们现在大家都是用液态盘的原因，是因为
液态盘所能装载的容量会比较多。对。那固态盘的那个 plate 是长得像这样，一个就直接是圆形这样下去，但是液态盘的话，它是这样圆滑的凹下去的。嗯哼，OK。嘿。然后现在这个主要可以收起来。一个像帽子，一个像碗这样。对。这两个我有到，这两个是属于工程师的。哦，然后这也是废掉。好，这个是固态盘的压定片，所以说如果说你要用固态盘来做压定的话，理论上这一面是放下底部，这个是来做压定，这个是上面的压定下去的那个钮，是用这个。对，但现在因为我们都用液态盘，所以我们把固态的收起来。OK。对，然后这个就可以先暂时收。所以有压定的有机器是吗有，对啊，在我后面。好的。好，靠边。哎呦，这个等一下我要讲一下，这哪是？好，进去。等一下，我们先讲，可以。现在这个是用一模一样，但是不一样的点是，他们的使用者不一样。这一台要密码，然后左边这台要密码，右边这台不用密码。然后